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斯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来先宣传一下大师的天气节手游的社群啊。那如果大家对之后天气节手游有兴趣的朋友们或是观众朋友们，那可以先扫大师的这个手游社群，大家一起来互动讨论。那我的 QR code 在画面这边，那自行扫一下。扫完之后呢，会叫你输入密码啊，这个密码是334567，是334567。那 LINE 的社群是不会有你原本的大头照的照片跟你的名称，然后他你在进入社群之前呢，他会叫你选一张大头贴跟。设一个名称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使用。那有任何问题，就是可以在上面互相的讨论。那其他的朋友们也会跟你互动，哈哈。那记得加入之前先打声招呼，那大师知道你是谁跟哪一位，这样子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影片开始吧。玉慈哥，我们可以赶快找到雨姐姐啊，不能让她一个人去找最后的科盘。嗯，我们这就出发。十三木有七关，不过你们应该看不到了，有七关，我跟你们讲就好了。好。阿花之忧，哦，是普通的支线剧情。那有人？哎，终于来了呐！有妖怪呀、啊！没，这些妖兽是为了正朝那老头的方向过去。这山谷唯一的出口，小不点，看来我们也一路护送他过去了。好，走吧。妖怪，妖怪啊！喂，老乡，没事啦，这个没有妖怪啦。吓死人啦，出来找点吃的，还以为要折在这了。不好，阿妮赶快赶回村子去，阿花要担心啦。哎，哦，这是支线。没，你们在做什么？几位可看见了？那几个狂徒竟对一个百姓像如此重手，实在歹毒！胡说八道！那不是你们人故意躲在那百姓身旁？怎么会？你好歹是名门正派，岂是鲁莽伤及无辜？这还有勇气狡辩？此一轮，你已败了。你们到底搞什么东西？少侠有所不知，此间近来连续遭水灾。我们虽是江湖门派，但也出了分力气。这下面便想感谢我等，便想将赈灾款项分于一二。谁曾想这空空派却横插一行，跑来跟我们抢功劳了。这可是光是我们紫云派的地界。哎，这么听起来，我们是在抢这张赈款喽？哎，你这丫头是什么话？我们真的是赈灾之物。是为了争夺谁才能继续救赈灾民的火计。若是这样，这个话都是杨尾巴义正言辞的，看起来很想为这村庄赈灾。但那个话少的杨尾巴不小心伤害无辜，也一定想好好补偿。哦，要抉择了，我真的是误造诣哦。我想想哦，都是一样的，没错。好，我们选帮空空派啦。空空的羊尾巴，我替你打一场。我空空名门，何许说小妖头出头了？哼，别废话，依依今天想打，你不同意得同意。
我才27等啊，很难打呢。哎，我要先休息。哎，我可以控制他们啊，早说嘛，早说嘛。哎，这是暗属性的绝祸之阵 ，OK。好，那我应该打得赢了。在下走眼了，万万没想到少侠竟如此身手。小事小事，你们想帮扶灾民，一一当然帮你们了、啊。哦，对了，一一见到你这么想帮灾民，特意交代村长让他拿你的令符，去门山门告知你地下不再收此间灾款。现在估摸计已经快到了，这你，看你开心的，放心放心，我认识天雄门的朋友，方才用秘法告会他。那在中年，我们要好好夸耀一下你们的所为。几位为何要横生事端？本来等他们真不晚，我将灾款翻运他们一二即可。现在出了人命，是可怕是没那么容易解的。没，这杨尾巴最看重自己的名声了。放心，他们不会找你麻烦的。希望如此吧。我方才见到两个门派互相攻坚，却又似乎异常熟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空空乃是止于门人离中所创，心法偏却在他之伤门偏塞，一直是中原大派中的末流，所以从止云为大宗，跟附左右，但为何互相攻坚，我也不知。空空派是末流，怎么可能？虽说俺不知道江湖中的事，但这三分地空龙派可是说一不二的，倒是那紫云派总是总虽是总来，但却没几个弟子。若是这样，我明白了。中原五派跟随大宋南迁，都丢了三门，但我有空龙，所以看来空龙派因是未损根基，借势兴盛了起来。兴盛了，便想以前的主人。这中原门派可真有趣。立志为先吧。寻找鱼溪，哦，高昌古城吗？怎么样？看见鱼溪没有？没有啊，这可怎么办？找人问也没理睬，这个地方的人真冷漠。老张，你有没有经过一个穿红袍子的？哎，怎么不理人啊？这个人还真是……你们所言之人，我见过。哎，这是队友啊！招佑，红袍，简易于此地民风，万有灵镯为法器，可对？昨日已经死往这巷内去了。再会见过他出来，那边的巷子吗？真是太谢谢你了。哎，你是昨夜？为什么大半夜的你会在这？你们要找人还不快去？找人这事有时候等不得再久。啊，谢谢。咦，我们走。小殿下。快和你的朋友离开这！你怎么会在这？阮呢？弟弟怎么样的？
冻到现在。我也算是为此事而来的，小殿下，此处非是现世，而是幻象，是古城往昔的幻影。阳光古城早在汉时已荒废，沉入幻海之下的黄泉了。如今幻海翻腾，幻象竟升腾进入此界，故而我来此探查，看看是否有其他变幻。此处非真非幻，小殿下还是尽快离开吧。一。啊，就来就来。阳光古城早已成废墟，若此行出现，再现当年光景，黄泉下的城将一一重现这世间，带着自己的过往和自己的记忆吗？就像是城底的沙砾因河流而改变而重现天日，被扭曲的地脉终于开始复原了吗？但复原后的地脉也会开始顺着原始的轨迹流淌吧？那久远的秘密也终究要重现天日了吗？那位姐姐要是说的是实话，玉姐姐难不成凭空消失了？咦，这块地砖有点奇怪，我看看，好像是个机关。说不准地下是个密道，若是游戏进了这个巷子就没出来。我看看这砖石上刻的是什么玩意儿，貌似记录什么唐和虞曾国和亲。虞曾国王自西城，距长安9670里，户3300，口万9300，剩兵2400人。虞田国怎么记得阮说过这西域古国国姓是尉迟？没，尉迟哥，我说，果真是命道。这会通到哪里呀、啊？尉姐姐，你听见吗？尉姐姐。我们先进去吧，既然云溪一直没离开巷子，想来定是进了这个密道，我们进去看看。好、哦、就这样。这地道的布局，小不点，你觉不觉得和那此山河道有点相似？难道此地也是其中的一部分吗？哎，小不点，你在看什么？一步迟迟天涯路段，这里难怪之后又会来这里，是为探了山涂川吧。玉池哥，你借依依的眼睛来看吧，你看，是山涂川。与其提过，咫尺山河道就是传说中的常能见四通八达的地道，便名为山河道。但隐藏在那地道表现下的真实相貌，却无人知晓。山涂川到底是什么？传说是生与死的边际，生离离别经过此地，留下他们对现世的怨念与执念，若那些东西积蓄久了，或许还会对人生造成一些影响。这么说来，这些积在山涂川内的执与念，应该就是啊，这些会拥在本该畅通的山涂川，世间之怨就无法消散，这些幽灵来不时清理一二。话说，你怎么知道这神神鬼鬼的事啊？为什么你的眼睛能看见？这是秘密，秘密！依依的家乡可是与众不同的人呢。我们别说这个了，先去找雨姐姐吧。在山涂川，你每前进一步都可以获得对应奖励，每3天可以挑战一次，挑战次数不可累计，选择难度后不可变更，3天后进度将清空。3天内共有5个区域可挑战。好，不同怨声之物承载不同的选择，生存还是奖励。山涂川1年阵亡，无法再战斗。对怨声之物有不同态度，决定不同奖励，可选择辟葬宝物。辟葬宝物可以对抗战场中的怨葬名阵。OK， 好，所以山河哦，反正就是要往哪一走，就是珍贵宝物，是这样吗？这什么？这什么？队伍可以换吗？些许零食。这什么？
使用后可以不，可惜拿不出去。啊，这是什么？要打架是不是？好，先不要浪费时间啊，先不要做其余的事，我们先做主线。小不点，你还记得理由吗？怎么突然说起这个来？之前到月牙泉边的时候，有没有看见理由？没啊，就只瞧见你一个人。你之前遇见美人儿了？怎么了？没事，只是突然想起一些事情罢了。这样不是，这些对话不是看过吗？你觉得缘故是什么？会不会觉得不是啊，玉慈哥？你问阳关古城是吗？你不是说差点忘了这事？现在想起来，废弃的城在现世间，我们都还进去了，总觉得怎么想怎么惊悚。哦，看来大多数人还没法接受这个事情。也是，毕竟黄泉像埋葬的废弃之城内，藏着城池的记忆，怎么想都觉得叫人怪异吧。但这些城池究竟为什么会浮上呢？这是不是造成家乡动荡的缘由？怎么了？你有心事？没有啦，只是觉得这件事有点奇怪罢了。话说四个人都觉得奇怪，是吧？哈哈哈哈。不想笑就别笑，不想说也可以不说，但我没问就好。哎，不想了，赵又既然来了，那这事也不是我能插手的了。好，面料这么深，弯弯曲曲，不知道往哪里通。哎，玉慈哥，你快看，这时间上挂了不快。看这个衣料纹理，都像鱼须衣袍上刮下来的。他想必是行色匆忙，这很连衣裙都被刮住，都没注意，不知道他到底发生什么事。好，大师兄，不好了，有人进了密道。这阳关都荒废几百年了，挖出一条密道来，居然还给人接二连三传进来。况且这密道才偷偷挖好没两天，旁人就如何晓得？真是古怪。走走，跟老子去瞧瞧。没，怎么那么多人？都是浣花弟子。于西，小不点，我们去问问。诸位兄台，莫动手，这下并非有意闯入，只想打听一位朋友的下落。他似乎进入这里。哟，方才还没认得出来，你这一开口，原来是你啊，尉迟良。你们石人宫的人赶他来这串门子。昨天八手兄弟疏忽让那个女的跑了，这回你们没那么走运。你们浣花进门的人，我们直接来找人的。你看，没必要这么疑似我活吧？当初你闯我山门，夺走我师傅要的东西，那两者结下，亲儿正好新账旧账一起算。兄弟们，给他们一点颜色瞧瞧。那这次又要得罪了。说。雨溪现在在哪？你们可有伤他？昨晚就有两人之手，那里是那位姑奶奶的对手。掌门刚通过密道，他就闯进来，说去找掌门寻仇。走，带我们出去，这边雨溪的去向就饶你一命。他哪里来的？为什么每次被活捉都是我？你们给我松松绑啊，我就带你们去。别耍花样，走。这怎么从这破城下出来了？那阳光城呢？两位别说笑了，阳光都荒废百来年了。荒废百年，城若是已废墟，那我们之前去的又是什么城？啊，城？外面城墙都埋在土里了，真古怪。但那逐鹿人跟我们指向的密道，于西也确实来过这，估计什么山精野怪变化出来的吧？都算帮了我们忙了，若是往后再见面，再道谢吧。尉迟哥，怎么到哪都浣花剑派啊？照此叶掌门与蛇的勾结来看，他们在这个活动应该是和大象密谋有关。但浣花剑派之前还勾结过玄冥，玄冥教，因为倒觉得他们倒是和玄冥教扣不了干系才对。谁会要他们这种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门派？当狗估计都不会有人要。不过什么？尉迟哥是觉得他们挖地道是打十里山河道的主意。若石岭山河道实际上就是地脉，是龙脉，都说得过去。能无声无息进入他国之境，引得朝廷惦记，
倒确实可能。哦，又是支线剧情。浣花弟子说，荒沙绿洲以西有一村落，应该都是这里了。若鱼蝎正朝这个方向来，怎么不过此地的食物？难不成我让那浣花弟子给骗了？有人吗？救命啊！没，这浓雾食物里也有活人。玉池哥，我们速战速决。若鱼蝎正路过此地，此人兴许见过。我先清除此地的食物。天赋地载，四时法尘，视为无形，地起灾厄，明清。老天保佑，老天保佑！没想到小老儿一天还能遇上两口救命恩人。两口，这位老兄，你所说的另外一个救命恩人，可是位红袍少女，额底还缀着一枚方形徽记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她。若不她解决之前的石怪，我绝对活不到现在。都怪我贪恋身外之物，他明明劝我趁早离开。与其都是解决此处石怪，你怎么还被围困？难道于姐姐没有清除食物？以于西的性格，绝对不会放眼前局促的食物不理。难道他自己的毛病又加重了？好，小不点，你可能在看到于姐姐对食物置之不理了。若不是实在无法清除食物，他更不会留下那后患。我觉得他现在的状况应当不容乐观，而且之前明皇说过的那些话。玉池哥，那你还傻在这干嘛？快走快走，快去找玉姐姐。好，这些妖们的精能所召唤，欲害我等性命，侠客还请相助啊。好，很无聊的剧，看来还是给我亲自动手。几位，再下有一次详情。之前我在金人身上窃得一封密信，信中宰相有一宗与商队之仇，那商队所载之物乃是大兽神机车图纸啊。所以，我此物为金人所得，必在起烽烟呐、啊！我想请几位相助，一同主决此事啊！放心，便是诸位不愿与我共行此事，救命之恩也当得报。我现在便与诸位调信息，凡豪强之辈手中藏有藏宝图、寻宝之事，若他日尉迟等人物啊，可协助一二，应江湖道义，对方必将宝物分于一等啊。好，小不点，我问一件事。什么事？你要问就问，干嘛这么严肃？我知道你耳朵尖得很，很久以前到这是在商言，那会不动尊者韩于西近旁说话，他有语气都说些什么，你还记得吗？那个玉池哥，那时候其实也就是顺风耳听见了一个耳朵，他说了什么？他那时候似乎说，需将明清心法授予你，然后于姐姐就很不乐意。心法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于清明将这回没将食物除去。是这样的，心法是要弄自身为气味来吸纳食物，所以估计用心法对兽术有碍。但他又说于姐姐性命另有贪用。于西，所以当年那次说你快死的是真的。于西，但我真的不想你死啊，哪怕也是见错人。于姐姐一定是有难言之苦的，之前在兰州你用了心法之后，于姐姐还生怕你有不是。我不是在想我自己。那于姐姐想的应当不会有问题吧？那什么尊者既说于姐姐的性命有他用，必不会让于姐姐有事的。然后这边多一个人，猎食人。娘嘞，这石怪当真是越难越难搞啊。没，你不是猎食人吗？怎么除此还找人帮忙？哎，没问题了，早前石寨风起，不少人被吓个破胆，我们猎食人才借机发了一笔。可现下这个石寨放大，人见得多了，也就不怕了。连带着不少人干起出死买卖来，结果逼得我们只能去原那难以抵御之灾。
还有别人也干厨师的事吗？啊，是啊，就那个什么福威镖局总干这些事。最可气的，那些武行厨师本事还真的不差。我来日诸位大侠行至塞外小盘方城，说不定能遇上一伙。说不准将来我们会遇见那福威镖局之人厨师受难，顺便救他们一下。福威镖局，笑傲江湖啊，林平之啊。智取神机车，在金人身上窃得一封密信，信中载有一个中原商队致辞。那商队所在之物乃是大宋神机车图纸。OK， 那这要解了。你们也是宋人，怎么会问金狗卖命？何谓宋，何谓金？天下一律不平，兵戈一律不息，百姓就一律没有安生日子可过。若能让天下一统，我管他谁做皇帝。倒是你们盘踞于此，邪料乡民，危害一方。若让你们得神机车图纸，怕是危害深远。我等不猎邪百姓，聚效山林，不谋财祸。你所图不小啊！别无所图，只为天下黎民罢了。几位，这商队我等你拦下，且助我等夺下图纸。我天威镖局设立40年来，还未被人夺过镖。我奉劝几位，那我是与这位贼寇一路，还是趁早避离这趟浑水吧。金人好战，若得了神机车毒纸，怕是宋金烽烟再起，百姓苦楚。但若这些杀匪真的另有图谋，神机车毒纸到他们手中，岂不是酿成大祸？哇！所以你决定不帮喽？都不帮？好啊，我都不帮，我这件事都不帮，那我还打你怎样？欸，不，都不帮的话，我打不赢啊！好啦，还是帮，不帮打不赢啊。你们说，为金人送命送图纸是为百姓，可这个图纸弄到金人手里，烽烟再起，百姓又将置于何地？鼠目寸光，即便是没有这神机车图纸，金宋之事毁难长久，一场仗是千条性命，不离上百年间烽火断续吗？别废话了，东西交出来。好。哈哈哈。得这东西，大事或可成矣呀！你们俩这神机图纸做什么？与你无关的事情，就莫再打听了。哇，我是做了坏事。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。可以不要那么多支线吗？神机车怎么会流出？那上同弟子最新七巧身怀艺术，让他轻易拿着图纸试试不妥。追！咦，是他？这里的弟子实属太差，幸好在洞中布下稳固地势机关，不然此刻或许就崩塌了。一张神机图纸换来的消息是这么廉价，看来还是趁早离开吧。阁下，哟，你们什么时候来的？于西有在耶，没发生什么事，怎么突然冒出这么多精怪？糟了，这地方就崩塌了。没，这家伙好不讲理，他们一直嚷嚷，说是我们破坏了这里。顾不得他们了，我们得先操作机关稳固地面，不然此刻立刻就崩塌。你们且照我左右清了这些药物。OK， 保护他就对了。先生刚才所用的是技巧之术吗？是啊，未来还能是什么？像不是那些妖怪用的咒术吗？不过反正也没什么差别就是了，术嘛，到最后都是一个样的。长得蛮机灵的嘛，反应却不是很快。稳定此处地表给一段时间，你们若是还想通行，就只能绕路了。可我们正在寻人，若绕路，怕是就找不到他们的踪迹了。这地表不稳，我有什么办法啊？
哦，瘦宝是被弄他的。那要不我便与你们说声秘密，我们有一只流患冥鬼之血，时常隐于山林，互相便是抵靠令牌。你们将来要是能召唤他们的方法，完全可以搞坏牌子中他们的人，搞不好他们会带你去弄些杂七杂八的事。最少的是我恰好知道他们哪里有牌，这明显是你为了满足自己的好奇吧？搞不好神机车图纸便从他这里流出了。好、哦，白怀台子吗？又是幻化镜派。玉子哥，玉姐姐好像被他们围住了。让开！拦住他！小姑娘，你为了见夜魔可真是煞费苦心啊！总算找到你了。小姑娘，你家门之祸怪不到我身上。都说了，我当年只是奉命行事，食君俸禄，与君分忧，此乃朝廷之命。当年我身在席位。废话少说。可恶！叶掌门。你可轻着些，人死了，你可没人拿出来砸赔我。咱们废话就别多说了，你可认清楚，确定这就是当年的余家人？正是，倒是得亏你当年做皇城师提点的时候不能下手，留了余家这个活口，不然当今身上突然发话，要再找地脉，兄弟我都不知道从哪里入手，哪能交差？此事夜魔人已办完，此后桥归桥，路归路，我就只是幻花剑派的。话说太早了，叶大人，这人还没拿下呢。若是没人带回去交差，兄弟我少不得哪里还活着，这事将功抵过了。你看，你且助我将人拿下，我们这再来谈。你们对于姐姐做什么？什么人？咦，阿良。哎呦，叶掌门，这两位是无关紧要，不想那么搅局，那就一并杀了。哼，我会输你。阿良，依依，你们快走，他们人手太多了。方才那只岩片也听下来，这夜掌门皇城市的人马也并非没有嫌隙，或者他可以在他们中挑拨一番，将其说动成我方助力。前慢，夜掌门。何事？哦，我要选择了。啊，如果选错怎么办？你们要负责任哦。这倒确实有道理。这皇城社提点，保不定将我假死逃离皇城社的事情告知朝廷。哼，我算明白叶大人的意思，你且当心着，我们收拾这帮小鬼，再来收拾你。叶掌门决定置身事外，幻花剑派两不相帮。哦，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这次又选对了。叶掌门，这么说吧，我们先联手解决皇城社的人。我叶某人却不愿再为皇家做那些不明不白之事，当年身在局中，迫不得已，也罢。今日提点大人，叶某人与幻花剑派得罪了。幻花弟子，此番我先与皇城师一战。你是要与我大尊为敌的吗？提点大人，俗话说山高皇帝远，何况皇城师行事，你难道不知？凡不可言说之事，真出了纰漏，可有人承认你们是朝廷之人？
啊，被我说动了。此番我们之间的纠葛，从今往后便是到此为止。往后我只是幻花剑派的掌门，这多谢姑娘。我早已离开红尘寺，那些往事非我叶某龙之意愿。今日我只是个去世吧。雨溪，师父，叶老贼，前尘往事，你真以为能一笔勾销？雨溪，小心！你们这些宵小，竟在此时伤我师！苍耳，不可！师父，姑娘。你的家仇牵涉甚广，当年江湖庙堂，就连四相门也牵扯其中。而今各方势力都着眼地脉，你家当年据传有测算地脉走向的能耐，这才引来杀身之祸。即使是今早提起此事，我叶某人依旧问心无愧。人啊，总得往前看，冤冤相报。师父，你们今日的誓师之仇，我陈冲记下了。这些仇，来的定会找你们讨回来。雨溪，你没事吧？是啊，能终于往前看，但当年只是未有清场，我如何往前看呢？唯等那柄月下赏的寒光的剑折断于眼前，我才能往前看。雨溪，别走这么快啊！等等我和小不点。阿良，你带依依走吧，等我把事情办完。回去找你们的。你姐姐骗人，依依才不相信你呢。依依，自始而终我都错了，我就不该把你们拽进这寻找寻新鬼科盘的事情中来，这本不该是你们的路途。阿良，记得我们刚离开大雪山的时候吗？你问我那条通往龙居岛的岔路，问他之后又是何处，我说你说那时候是漫漫还朝，日升月落，久远隔过去中有很多传说，但那个方向不是我们的路，我们的路在别的方向。我记得，但现在我们在这里，我们还是来到这里，不会再有回头路了。这是命啊，于西。你说什么都没用了，新鬼科盘的事情我会自己解决。啊，长大了，雨姐姐在地图上做了标记，她打算去的小方盘城。小不点，干得漂亮！你们两个 ，OK。雨溪，说完真的，你为什么会突然做出离开的决定？就算我们有所争执，你也不该连句告别的话都不说，留下心就走吧。我只是，罢了，我就不该为了丝绸蒙了眼，追着那叶掌门，否则。但不会被你们追上。真没想到自己还有这么冲动的时候，本觉得自己只有使命与世间联系深入，没想到却呼吁叶老贼，这才又生出了是非。倒是感谢叶掌门，不然就找不到雨姐姐了。而且想要报仇人之常情，这样的雨姐姐才有生气啊，否则都像个木头了呢。你们，依依，你和你的尉迟恭还是走吧。接下来的事我会自己解决的。别胡说，什么自己解决？四人共进地中，三年瀑布上，遵着所言隐逸，我还是听得出来的。此事无论如何都和我有关，只是一时半会还理不出头绪罢了。阿良，世上有很多事何必追根究底呢？一辈子就这么这些时候，
糊糊涂涂的也就过去了。你其实是想说我出局的事吗？我什么地方做不好？还是说这是谁这么说的？灾女？是灾女到沙洲客栈找了我。哼，果然是灾女。灾女已经倒探到最后一块刻板的下落，只是她诸事缠身，只能来找我。我想刻板一事，不言不该强加于你身上。你虽然在石文宫长大，但你却并非我石文宫弟子，那对你并不公平。何况，就像我信中所言，我是见错人。若你在，那我便只能遵我之任，执我之使命。罢了，于西，此事往后我们就莫再提了。科旁未有责任，这场仗算起来，科旁是我打碎的。虽说是听尊者之命，但也过了我的手。对了，在你有说最后一块科旁在何处吗？小荒盘城。你还是执意？最后一块科盘就在小荒盘城，是詹女说的，是不是？你其实你不愿我们掺和，但却也没法子阻止我们跟着你。你想自己去找科盘，那就去吧，反正你也连不走我们的。阿良，你是吴将军和顾老他们会不会知道我家族究竟为何被追杀？这我倒觉得另有其人。你是说曹大人？但我家族遭劫时，曹大人不肯在皇城失踪，怎会知道这些？依觉得这倒未必，但你的事情或许也有记载，否则那些皇城市人是如何知晓的？话虽如此，但显然不接受巡地脉的人是断不可能碰到那些成年卷宗的。于西，说来说去，你就是觉得吴将军知晓此事，你为什么这么觉得呢？当初他给你三盒子，而这三盒子又说与地脉有关，方可探听世间各处事物，此物来历。猜得出来，必是我父母之物。所以你想说些什么？我只是觉得，此物与曹大人行年所证之罗斋是有异曲同工之处。若此前三盒子乃荒城之所有之物，此后三盒子遗失，才有了之罗斋。我父绝对不会是荒城狮子人。云溪，你在想什么？没事，你就当我从未问过。云溪是认为我父母与他家族有所牵扯，怎么可能？好，诸位，我等来此处理事务，徒遭破袭，还请相助。那不是无名姐吗？不是说参城客栈的人遇见危险？怎么会是无名姐？你们又劳烦你们了。我是无妨，请替我保护好这些西夏兵，这些人手上有要事要办，放心交给我们吧，他们就在此处。阿良依依，我们需一个配合作战，迅速消灭此地的魔物，才能确保这些兵马无损。 OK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仙女超的断龙斩。我记得很弱了，真的很弱，我好失望哦！我那时候就，曹大人，你怎么和苍城客栈人在一起？此事说起，那可从杨忠一别开始说了。为了将军报仇，牺牲于苍城客栈之下，查到一些蛛丝马迹，当做盘杀宝石事，可能就是一场阴谋。我们还有要事在身，恐怕无法相助。总之，无名姐要帮忙的话，记得找我们。多谢你们的好意，却也只是无名自己的事物，屡次对你们相助已过意不去，待可报此仇，无名未死，但请诸位助力。再这样下去，他们都鱼死网破，你们不想得到他？我可没打算把他带回去，只要他不是活着到长城客栈就行了。这
嗯，我知道是简写，但我没有看过那个简写的七。哎，玉石哥，这传言真的有点意思。但是客栈的人才来，我们便寻到福威镖局的影子，只是怎么还被围了？围他的人是黄城师。于西，放心，过去的事已经了结了。法外之欲，莫管闲事。黄城市的闲事，我们还是想管一管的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看，他喊得这么辛苦，我能不帮吗？愚昧！真的搞笑，是不是？黄城市的人看来是奔着那个受伤之人来的，保护好他。不过，若想彻底保下他，估计也把这些探子干掉才行。多谢几位出手相助，我福威镖局不胜感激，不胜感激。又来不胜感激啦！原来是你们，你们几位大侠，方这才认出来，看样子可是正吓得不轻。这是又为了什么被人追啊？这下也不知啊。或者本来与我说，将这只野兽送到苍城客栈，我半路忍不住好奇开了货，便见到这个眉心了。我当初见他时，他连气儿都不够，还没回过神来，那么煞星就来了。你说说，一个马上要死的人，怎么可以引来这么多人追杀？难不成苍城客栈有续命的本领不成？还真是苍城客栈。好，曹大人怎么选择苍城客栈安身？孤老会把在吴将军洗脸的故友曹某流落西域，蒙前面不弃。再者，他也在查吴将军被陷害一事，吴将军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曹某的身份想来我们早已知晓。曹某本是黄城市的密探，看各方湘军的动向，曹某所查之人便是吴将军。正是如此，曹某时而假作孤女陆将军为婢，将军见我会武却未起疑，反而收我义女，待我如父。我以为将军并无反心，忠心朝廷，也以为朝中会以我为证，不想却依旧是莫须有之名。确实，昔年师父教我忠君罢了，便是师父也不肯左右天子，将军之信能为我传出，师父也暗中帮了忙，将军的忠师父是信的。曹大人，苍城客栈在找什么？这此事无名，无可奉告。现在因为皇帝认识，他日再见，自可相问。无名只是栖身于此，食君俸禄，与君分忧。大人既如此说，无名，叫我无名便是。早说了，世间已无曹大人。无名，我只是想问，苍城客栈所寻可与地脉有关？你也知晓。我来做神，那曹大人可知当年大寿城寻的地脉，黄城镇是否牵扯其中？无名不知此事。不知，那便是有此事，只是你不该知晓。是，你想问什么？将军是否知晓？人已经死了，恩恩怨怨，纠缠来去有何意义？生前万千罪过，死后应该烟消云散的。你知道我在问些什么吗？知道，于西。于家将军平生无愧，读此事难忘怀。你问来又何意义？即便证明你的推测，于你而言又可解得心结。怨证不过复往复，你之所寻不过自寻烦恼。好，未想几位飞到寻到我们，还带来礼物来，顺手罢了。只是此人究竟是谁？你苍城客栈又会何与黄城市纠葛不清？先是无名，现下又是此事。黄城市想掌握天下动向，但西域也有苍城客栈，自然会有纠葛。至于此人嘛，苍城客栈不过做个中间人罢了。中间人？啊，客主来了。嗯，他们怎么在这？
你拿着长城令来我客栈办事，但客栈却没办好，中间生了些枝节，几位保下的货物事没解决，长城令你还继续留着，但你也给予这几位一些好处。这不必的，万物皆有其价，若得了什么便也得还些什么，这是规矩，不能破。是的，这几位虽是护送了一程，却未得始终，价钱自是不好衡量。但你之前不是说接着此人后还有后续吗？这样，让这几位随你一道，把你的事都给了结了，其后你也好顾个下。非是如此不可。你既然拿到长城定，也应知长城客栈是个什么样的地方吧？哼，那好，也不是这几个小家伙和你们有什么关系，能让你们这帮上心，这你就不需知道了。好吧，那么几人便随我走吧。阿良，他们两人的羽翼似乎另有用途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去跟去看看？没，怎么尉迟哥，你总能赚到这些凭空来的事啊？尉迟良，他康平是在伪藏，但我长城客栈还有一言相证，乱象名证之外，事向皇城之谜。什么意思？他日，你自会明智。他们很喜欢打那个哑谜，你知道吗？监正到底在盗墓中寻找什么，才会寻求长城客栈帮助？忍了一路了，想问便问吧。康平是中人，平日不是都与妖术打交道的吗？何时会与长城客栈纠葛？又为何需要半死不活的人是吧？对。听你的意思，你一直遇见我康平氏之人，那想来应知道康平氏之物是降魔，而魔即可为妖，亦可为人。所以那人是魔？不，他不是。莫许那小女孩虽是口无遮拦，但有句话提醒了我，康平氏近来暗潮汹涌，往日之事甚可重视，所以我便一路追查，那人便是其间的线索。那长城客栈？这天下间想要找东西，长城客栈理应是首选，不过弄到长城令倒是政府有不少功夫。不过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现在要做的事情。斗天星耀，应数地脉，世间万物斗转皆归于此。我们命法可逾越吉日，逾越凡日，凡梦观窥天地，只是行此法事，无法照护自身。所以你等且一路随我前行，照护于我。明白了。哦，这么难念。哇，何处来这么多精怪？许是有人遮掩什么，才于此留置精怪。诸位，请帮我清掉这些精怪。如此，我就可以行那秘法了。然后嘞？然后。等他，你发现了什么？食之美则欲有武德，懦则以温，人之方也。薄欲从横，君酌有进。但为何这玉石如此异样？我未查出真相，但却发现有趣的事情。玉石良，我所寻觅之事与你还有些关联。你怎知我的姓名？我在这玉石中所见的。万物流转于世间，皆会留下印记。我行秘法即可查探。若是如此，看来我要给追查下去才行。与我有关？康平氏之事为何与我有关？人呢？哦，结束了。哇，这个支线实在是很多。风波起，真的是。是黄泽氏的追兵。雨衣姑娘，你跑不掉了。不知怎么到这回，就偏偏遇见皇城市的追兵，确实古怪。我们这一路上再也没有遇到其他人，况且这是在别人地界之上，皇城市不好大举出动，
我们此前也没放跑过王城司命探，也不知道这些人是怎么找来的。哎呀，你们怀疑无名姐就直说呗，这回人又不在眼前，而且他原本是皇城四个人，怀疑他其实很正常的。哦，这边还有两个，六七。侠士，救我！紫云派好歹是名门正派，怎么如此下狠手？滚开！要么你你一起死在这，你可以试试。护送那镖师，这样的玉石哥。紫云派虽说平日里不亲和，但毕竟是中原正派，不至于下此狠手。我之前听闻那些劫掠之人，虽说中原富士，但私下交谈却是契丹话，没准他们未必是紫云之人。你运的是什么？这大漠里还能运什么？一些死资金罢了。这东西虽说只有营养，可也不至于这么大阵仗来抢吧？更何况还是我抚慰镖局的丹。哎，如今这目无中人之辈，实属越来越多了。你别忙感叹啊，这期间说不准还有别的事。啊，这两关十三摸就解决了。我将活物交予货主，却不想他对那十字星施展咒术，竟然画出一只煞。这煞异常凶猛，我们无法正面对敌。此树上古法阵碎片，我们可借其奇力相克。哎，这是固定的哦。OK， 玉石两阵这。哎，所以不能站这。OK。通常危险范围就是用在这个时候的，等着，然后走这里，看一下哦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好，站这里，一直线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站这。哎，是不能站这，哎，成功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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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吓死我了，赢了啦，嫩。诸位相助，这下无以为报。此番身上财货尽失，便许诸位，我抚慰镖局手中持有多封秘宝图鉴，若他的诸位相逢我镖局之人探宝，镖局必将财货对分。玉石哥他走了，你在想什么？我在盘算那两件事，是不是借十字星幻术煞，想借其威力盘踞此地？之前那些劫掠之人应该是得了消息前来阻的，他们应该是术士的敌人，是想要推翻他的野心之辈，这些不难推测。只是我想不通他为什么要假扮成紫云派的人，在这塞外之地，紫云派的名头也起不到什么用场啊，总觉得事有蹊跷啊。风波起，又是风波起，没怎么回事，有险腥味去看看。
你追踪我一路，还妄想偷袭，这是为了什么？今日我要你为吴将军偿命。吴敏，是你？尉迟，吴将军之事与此人相关，求你们务必相帮。没你这句话相求，我们一定会相助。何况我本有要事问这家伙。有趣有趣，你们还想联手，我偏叫你们兵戎相向。是在保护他吗？可恶，我不想控制，你们无需犹豫，算我便是。别开玩笑了，避过你便是。你这人不人的鬼东西，你不能逃掉吗？你就算杀了我们无用，西夏兵马正搜查你，我以沿途留下标记，孤道爷已经赶来了。来多少人下场，无非都是一个死，无妨。我们且先完善一举。尉迟，我等你杀过来。尉迟，多谢。哎，发生什么事情？哦，解开了吗？都解开就好办了。结果真的是先去打明皇就可以解开了，然后殷建平就死掉了，太棒了，真的是很棒呢，怎么那么棒呢？就是你，联合妖教勾结宋朝，廷劫你，高显无礼，又借他之手点爬安沙堡之变，拖延我回宫时间。趁机密人潜入宫内，窃走我大夏地脉图。你这话的意思是要我偿命，还是索要地脉图？我恐怕索要地脉图才是你这番话内的重点。果然呐、啊，天底下就我们这些王侯将相一副模样，打着仁义的名号行事，却总不忘跟着汲汲营营、自私自利的心。这位看着不是你西夏人吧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位提的什么的将军，莫非他是人家的部将，就这么被你拿来利用的，拼着命都不要。废话少说，拿命来。哈哈哈匹夫悍术啊！看来没有我们什么事。没错，明皇，我们此番前来是为了……这是什么？上回见你，便知你命不久矣。除石之法，乃将人经脉做容器。你也被石侵染五脏六腑，居然还能活到现在，怪哉怪哉！你体内还有什么特殊的力量在涌动？是妖的力量吗？这可真是难得一见的实验品，不能让我……别碰他！你管的倒是宽啊，没了他，你才方便降下幽尘吧？你难道想知道自己的身世到底是什么吗？什么意思？我何时想要降下幽尘呢？别说你还没猜到自己的命运就藏在幽尘，别说你从没好奇过自己的身世吗？别说你没想过要降下这幻尘。我明皇，小心说话，主人可是想拿走新鬼刻牌，亲自降下幽尘。知道了，这女孩儿的躯壳
我可就先带走了。且慢，哦，钥匙，你居然会说没错之外的话。明皇，眼下不便带人行动，我们得去追查地脉流向，为主人找到最后一块刻板。你若要带着这十人共的人，怕是难得遇见这么好的躯壳。我先将其放到那古城地下墓穴去，有何妨的？明皇大人当务之急，还是先寻得地脉，找到刻板。石文宫的人与神血宫素有瓜葛，我们此前一系列行动已被渣女打乱。此番好不容易摆脱他的视线，此关键时候，还莫忘节外生枝，再将渣女视线引来。况且圣女手中有六块刻板碎片。传言道，何人降下幽城，便是其之主。若是圣女降下幽城，我记得你是想要那原本幽城内的创命之剑。若是圣女会带你进幽城吗？如此说来，丹音，斩女，后会有期。小鱼溪，阿良，你也在呀？嗯，你又是没？真女大人，不知最后一块刻盘现在在何处？啊，小鱼溪，我赶来正告知你此事，最后一块刻盘可能就在……小鱼溪，你可记得在沙洲客栈时，我与你说言说之事？我记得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也不再多言。你之行事想必应有。既然这般，那我便去办其他事务，此处便交于你了。这又是什么意思？不是说一起行动的吗？战女大人还有事要办，我们往高山古城去吧。那处生出异界乱象，很可能刻板就在那处。不论尊者，我已见过了见错人，但那与那气体同行。若此气体行事失当，那吾等怕是需要早行打算，若实在无法，怕是只能将科盘彻底毁去。官宦那时候选择于西这半妖，做见错人，因就已测算到有朝一日可能毁去新鬼科盘，否则云何要选难尽人魂就能焚毁新鬼科盘的半妖？我曾听闻新年十三大战女曾与夏侯自行选择命运的机会，同为祭魂转世之人，战女此番为何？世事流转罢了。你以为作为祭魂之躯的战女是如何被选择出了？不过是时机。当年葛云一也好，夏侯也罢，这些不过是需要，这才有他们的行动轨迹，每件事都要按照轨迹运行。吾虽然是祭魂转世，但祭魂的不过是记忆与知识，而非秉性。诗人心要之下，自有此局中最合适的人选，这才是天道。斩女言外之意，可是在认为我诗人公选择祭体适当，还是认为我诗人公在此局动了手脚？并无此意，只是不知为何这祭体给我的感觉很不舒服。你还是先取得那部分失去的魂，找回当年的记忆，这怕才有答案。比如当年为何不将科班回去，却将放置在食人仪轨中？比如当年夏侯出走后究竟干了何事？这些完全不在我们所知范畴内。祭魂转世不断消耗记忆，当初只能借凭维续扭曲地脉再一一查过往，不想而今看来就是麻烦。无名不知朝中事，姑娘不用打听，你就知道我会问你什么。自然是那些事。无名屡次得你们相助，尚未得你们恩情，不敢有求于你们，但能有不行之请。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样不应的道路，你说吧，什么事？我留与苍城客栈，便为下手中之任。若何乐得令，须与大宋兵戈相向。诸位若得见，望杀了无名。什么？若有那日，便望你们杀了我，将军所守也将是我之所守。说，你们又有什么打算呢？这个于西，
这计划是我深思熟虑而来的，绝对不是一时冲动拍脑门想出来的。你且听听，小不点。没事这样的啦，我抢到最后一块科盘，然后交给詹宁保管。只要这一块科盘没落在玄冥教手里，就万事大吉了。所以，实际上我们压根不用管其他碎片在哪里。早些时候我们就把科盘交出去的，只要科盘缺一块，又有什么小命又降不下来。阿良，你就没想过要科盘碎片？想要，我想要那什么？于西，为何突然问这个？莫非此前我触碰科盘所形成的幻境，他其实是看见的？阿良，若是这样，还是等我们到高山古城再说吧。玉姐姐，你和詹琳很熟吗？显然其实并不熟悉，她毕竟是神阙宫公主，我也是小时匆忙见过而已，想起来那还是十年前的事呢。怎么想问这个？没事，依依只是好奇啊，为什么玉姐姐这么相信詹女啊？因为兴许是因为石门宫与神阙宫一贯交好吧，况且我师尊也对其甚是倚重，但这不奇怪吗？在我们实质系来看，120年前，其实我们双方有点微妙哦。那时候十三代詹女在的时候，据说她是有些古怪的。这怎么说？昔年有传言，她其实不算是詹女，所以她才守在巫山，而不是与她师父一样待在天山。天山的詹女，那个是师徒。是，据说耿云小时候见过八蛇，也就是后来我们在实际是所见他身边跟随的。听你的意思，从前他身边其实没有八蛇咯？对，至少留下来画像看是没有的，但或许那时候其实根本看不见，这或许就和人当初在兰州他能看见我们一样古怪。传说中八蛇是巫山神女的半身，所以耿玉特殊的选择，或者是他特殊的身份有关吧。反正依依比较喜欢那个十三代詹女啦，这代詹女给依依一种在双击什么的感觉。好久不见的小兄弟，没想到居然一路往西走出这么远。你们莫非是打算修你的身世？不是，不算是吧，孤老前辈。你与我父亲相似，他真的去了楼兰。听闻他是要去哪处，但是不是真的找了那处，我也并不知晓。他是什么样的人？我母亲又是什么样的人？一个，实话说来，我对他实在了解不多，但显然是个藏着诸多秘密的人。至于母亲就不知道了，但后来又听过传言，来自巴蜀之地通巫法，你父亲沉于酒醉后坦言，说是自己害了他，往后怕天地间再无妖姬。但是我母亲不是该叫婉儿吗？虽说本尊记魂已卷，但也不是不知外界的事情。若是心无旁骛之人，手不释卷，即可感受本尊存在的痕迹，与本尊建立的关联，即能得到本尊的指引，也能让本尊借着他的眼睛看见外面。但这种人通常都是莽撞书生，让本尊实在厌烦。还记得当年房少宝曾以一起广招天下贤士，有个刚跟我建立关系的书生，抱着一腔匡正视野的欲望就去了，结果刚见到那副堡主的脸就吓傻了。我到现在还忘不了庞三宝副堡主问那书生为何瑟瑟发抖时，那书生的回答：我从未见过副堡主这么英俊潇洒之人。娘的，那是英俊潇洒的话，老师是威震四方。阿良，你别再跟着我了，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。于西，你说我和小不点跟着你，你可拿出证据。阿良，你自己看过我留下的信，不应该知道我。知道知道，不就是石文公进错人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我这里不是在尽心尽力的找科盘吗？怎么看也不会劳烦建筑人执行使命吧？你，玉姐姐，你就没领我们走了啦？好不容易都到了这了，过几天就能找到最后一块科盘了呢。你们两个又瞒着我定了什么计划？没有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是玉池。哎，小不点，你怎么出卖我？说好的保密呢？雨熙，你觉得张女究竟是什么意思？张女告诉你科盘在这，但却废除废墟什么都没有，最后还冒出了明谎。雨熙，你怎么了？无事，张女最后关头不是也赶到了吗？她应该也没料到科盘不在这吧？
况且撞见明皇也实属巧合。这样吗？阿良，你记得左右死吗？记得啊，怎么了？这回事看来多谢两人了，他们前前后后即使算帮我们不少次。不过说起来也怪，右转是英雄的故人，却不曾承认这个事。之前也想过心血是向门派去寻门教的卧底，但似乎又不像是。楚雪在南州遇见时，英雄不在我们身边，但依旧算是帮我们一把，其余时候也没见他收手过。然后便是这回，这事你怎么想的？我只是疑惑，或许我们曾有渊源。玉姐姐，你和战玉很熟悉吗？好，这边有我问过了。好，这边就快转了。好，那第十三幕应该都到这边结束了。